look nice, batting my eyes, isn't it pure perfection? Cute, think I'm polite, stereotype, got your full attention. Things that you can play with me, you better watch your back. Hello, 大家好，我是壮壮。今天来画这个万圣节赛博妆容。Girlcat 新出的赛博聊斋系列真的也太适合万圣节了，赛博和新中式的碰撞真的超级带感。这次眼影盘不管是外壳还是配色我都超级喜欢，这颗的饱和度上色度很高，就少量多次的去晕染就好。打完底之后画一个截段，这颗草绿色也太美了，抹上这个绿色整个眼影就已经有那味儿了，还是整盘都是变色龙，这谁看了不心动。这个绿色真的好丝滑，好好看。这一颗是一个粉绿的变色龙，我为了拍出妆效光打得太亮了，像这种室内的普通顶光变色效果就很明显，上眼也太惊艳太好看了。这一颗是一个很神奇的可以干湿两用的固体眼影液，喷湿刷子将粉混合均匀，就会变成那种金属光泽感，特别神奇。把它铺在眼头和睫段衔接，就会有一种蝴蝶翅膀的感觉。这种偏光的眼线胶笔画睫段或者点缀眼线真的很方便。先用粉色的画一下睫段边缘，再用这个赛博绿点缀一下下眼睑，快速的带过一下眼线，用这个黑色的再晕染一下眼尾，这个黑色里边也是有一点细闪的。贴个灵魂假睫毛，上一个那种血色感的腮红，就像一颗熟透的苹果一样。先用血浆红给嘴巴浅浅的打个底，因为只是打个底，所以不用特意的去保留它的镜面质感。流萤火竟然是一只变色龙唇釉，藕紫色的底色再加上蓝绿色的偏光叠加在嘴巴上，真的就是整个氛围感拉满。这个妆容就完成啦，拜拜。